起来，拜，谢我们，这样子。张惠妻会从这里逃出来，会走吗？应该不会。我来把头剁掉。是 Apple 老师，大家知道我平常有个仙小公主的称号。你？那我平常呢也有在煮饭，又是个孝顺的好媳妇，所以呢，我昨天特地去鱼市场买了一只非常特别又奇特的鱼，打算今天要煮给我公婆吃。嗯？看看他们的反应。公婆可能会嗨啊。超嗨！可不可以觉得哇，真的是娶到这个媳妇实在是太幸运了。那我现在就拿出这一个奇特的海鲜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海鲜已经快要把我淹没了，再来就是它大到有点装不下。 OK， 这可是非常的巨大，我公婆应该吃个三天不是问题吧。哇，我把它这个拿开，可怕的袋子，可怕的黑色塑胶袋。其实我也是第一次看到它，我还不知道它到底本人长得怎么样。哦，那有什么鬼啊？鱿鱼，鱿鱼啊！等一下，哦，我有点不敢拿它哎，帮帮我！就是我们的马鞭鱼。看看它的嘴巴，嘴巴有多长？它这个嘴巴少说有30公分吧？哇！这赛事，这已经超过一公尺。那介绍一下什么是马鞭鱼？它就是一种海鱼。老板说的，还有。然后呢，它的嘴巴很长。为什么它会叫马鞭鱼呢？因为它长得像马鞭，人家又可以叫它说烟管鱼啊，因为它的嘴巴也有长得像马嘴的感觉。然后人家说呢，吃马鞭鱼会壮阳，以形补形，壮阳补肾啊。等一下呢，我就这一段给我婆婆，这一段给我公公，他们绝对超开心的。那我们现在就去料理我们的马鞭鱼。我们现在杀的差不多了，鳃也去掉，可是我刚刚发现。这是蛋吗？是吧？好像是哎。我第一次看到鱼蛋有这么长，这个吓死人！这么长，30公分有吧？嗯。我们现在有个问题，就是这个嘴巴该怎么办呢？它进不去的，我们把它就让身体在外面好了，这一点点在外面 ，OK， 盖起来，要修盖不起来，怎么办？就我们这样子。张惠妻会从这里逃出来，会走吗？应该不会。我来把头剁掉，我们克服困难了，把它头剁掉，完美，盖起来，蒸个20分钟。我们鱼现在端过来了，我现在去请我公婆还有哥哥过来吃我这一只厉害的马鞭鱼。你说这身鱼，那鱼啊鱼呢？嘿吼，老鱼哦。我这里一直在烤，我应该照出来。但你一看到讲，嘿，我惊。种鱼吧，因为有鱼的味道，色泽还不错。不错啊，这海鱼耶，高级贵。哎呀，现在水里感觉很多胶质的感觉。现在我们亲爱的公婆还有哥哥都来，那我要打开我们这一个神秘的料，什么东西？哦。你们看得出来吗？这不是白带哦，这是鱼对。这是它的什么？你知道吗？头。它是马鞭鱼，原本照片是长这样。哎呦！我的天啊，好像蛇还是龙？对，有点像龙的感觉。哎，我跟你说，你们不要客气，现在马上就可以吃了。我知道我婆婆最喜欢吃头的，吃鱼头。对。不要吧，我不要吧。这个鱼头送给我最爱的婆婆。啊，我该拒绝吗？不行，你要吃看看。我跟爸爸一起了吗？啊，我跟爸爸一起的。对的，哎，可是好像我跟一起吃的，没有一只夹的。分一个盘子给爸爸用。啊，这个是要从那里开始吃，眼睛好不好？好好好，觉得好像胶质不错。嗯，好夹呢。好夹吗？好夹好夹。我想看吗？我家的老饭店呗，这个地方。从哪里？起来，其实那个肉质，哎，对，还不错哈。嗯，其实
不会超车，不会。刚开始我是觉得怕超车，爸爸最喜欢吃鱼，爸爸你要多吃。哎，哥哥好不好吃？哥哥。啊，对呀，哥哥都没有，今天都没有发表。哥哥怎么都没有讲话，就默默的这边吃。口感怎么样？没什么感觉，没什么感觉，就鱼在浪费，就要吃。哎，妈，你鱼头怎么不吃了？我就不知道从哪里吃啊，只有刚才那个有肉，其他都是没有啊。啊，那一个嘴巴可以吃吗？这个嘴巴啊，这应该有胶质的。可以，嘴巴一样也没有。不需要。哎，宝宝在想什么？没有，我把我最喜欢的让给我将来的婆婆。我想瘦十公斤。马冰鱼的功用要不要报告一下？啊，这个革命跟爸爸多吃一点。对呀、啊，妈妈应该不用吃，妈妈就是补充胶原蛋白。那我们这一些鱼呢，晚上再把它吃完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呢，可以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哦，拜拜。拜拜。